那黄仁勋这个来到台湾之后呢，这一次呢不但让网友嗨爆了，而且呢也让网友感动极了。可是呢，也是因为黄仁勋来台，这几天呢在网络上，大家竟然把这个黄仁勋跟柯文哲拿来比一比。为什么会把两个人拿来比一比呢？而且呢，这个柯文哲呢在自己的直播节目里面呢谈到说呢，这个他为什么被黄国昌问到说现在要跟国民党合作呢？他说他居然被黄国昌给问倒嘞。怎么会这样？不是 IQ157，学伟。其实黄仁勋说真的哈，黄仁勋为什么会受到全世界，甚至他这次来台湾，很多台湾人都在关注他嘛，对不对？辉达的股价已经冲破1100块美元了，对不对？而且他本身他自己的身价有没有？对，也超过1100万美元呢，对不对？超强，3.26兆台币耶！所以人家讲说这是华人首富哦，华人世界的首富，你有没有看到？所以黄仁勋来的时候，疫情况的郭台铭的首富，首富一堆人在跟他握手，对不对？对，这里华人首富啊，当然更引起旋风，这是不用不用讲嘛，对不对？那可是黄仁勋哦，让人感动的是在哪里讲？一个嘛，我总是投资台湾，台湾才是我最重要的国家之一。对，他一再强调哦。对，他认为啊，台湾就是一个国家，而且是他认为最重要的国家之一嘛。对，所以他会源源不绝的进行台湾，在台湾进行投资啊。所以呢，台湾就台湾人都没干那个甘心嘛，对不对？而且他讲国家哦。对，人刚刚说你不忘本嘛，对不对？不管他国家是台湾呐，是中华民国啊，不管呐，反正他认为台湾就是一个国家嘛。而且回答我们台湾有没有中国生意？有哦。对啊，他根本就不在乎嘛，对不对？所以以前呐，如果在讲这个说你台湾是国家，我讲第一跳起来就是小粉红啊，对不对？真的啊。哦，出征，你给我解释清楚，台湾不是国家，你要更正、更名、更什么一大堆，真的，玻璃心超容易碎的。哇，大陆的那个官媒也就是一起踏伐嘛，对不对？你黄仁勋怎么叛乱分子进来，意图分裂国土？台独分子。对啊，搞了半天之后，现在中国大陆官媒弄一片静声呢。不敢讲话，为什么？你也未去嘛，对不对？我就跟你说，三兆难呐，对不对？回答人家，你今天的晶片，你今天的那个什么科技 AI 什么发展的话，你要不要求他的技术？求都不一定求得到，你还去出征人家？那你有种，你说，我要把黄仁勋阻绝在外，我从今天开始之后要跟黄仁勋怎样？禁止你进的，对，不准你来中国，对，你别再来，好，人家的美艳来，你就在，但是你又怎样大条，对不对？所以你看，你很大，我好怕啊，对不对？这就是柿子挑软的吃。还有那个中国网友说没关系，那个咬咬牙就忍过去了，你让他说吧。对啊，所以我就跟你讲，你看这个中国网民的这一次评价是官媒那一片晋升的嫌疑了，对不对？好了，这次的熟辣了。那这次呢，黄仁勋来的话，你看他讲说夜市对我很重要，我很喜欢看人，因为夜市可以看到人生百态嘛，对不对？而且夜市他说创造一个经济，他说有个43年卖水果的一个女士，对不对？哇，大概来看伊生意愈做愈好，对不对？他就有一个成人之美，我就跟你讲，人的伟大，人的那个品格情操就在这边看得出来，真的。他很乐意看到他成功呢，他很乐意看到成功。伊不是乌白龙君哦，别人失败就是外快乐，伊是讲别人的成功就是外快乐。你看，所以你看喜欢看别人有成功的特质啊，所以我在讲说，这个人是不是他自己会成功，就是因为他也希望大家都成功，所以他不停的，他经过地方他都会去拉台啊，所以才网友说这个阿尚卖的水果都可以上市了，对嘛？所以我就想说，你看他喜欢夜市，对不对？他可以观察到人生百态。而且夜市对于庶民经济很重要，让我想起了李克强，真的。好了，不管了，那反正呢，而且他在讲的话，你看他又讲说，伟大不在于高智商，他突然间冒出这句话，伟大不在于高智商。其实他这句话哈讲过不止一次哈，今年3月他在 Stanford 有没有他的母校演讲的时候，主持人问他说，你能不能给后辈一些哈促进成功，就提高成功机会的一些方式哈，有没有？他说各位在座都是高知识、高智商的人嘛，对不对？可是我要跟你讲。伟大不在于高智商哦，那不是第一次说，对，不是第一次说，所以他这句话一讲出来，显然他是有很多感触嘛，对不对？可是他这次一讲出来，你知道吗？很多网友就直接联想起谁？柯文哲，马上联想到柯文哲，点点就讲过，智商157啊，就动不动就是酸人家蓝绿的，说你们都是白痴，都是笨蛋，你们智商都不够啦，不高，没有我高啦。其实我说实在，我当初对他讲这个话，我也是很有。意见呢？本人在下智商也没有比他低啊，对不对？而且我说实在话，这种智商，在我从小到大的同学里面，不知道有多少人呢？你不是你去建国中学找看看，数理资优班里面有多少人超过157的？对不对？
这有什么好说嘴的？而且人家后来我看到冯光远写的一个文章才知道，他这个157数字从哪里来？哪里来？预官智力测验。嗯考预官的时候，哎，就有一个医生就跳出来讲，你157算什么？我172，而且人家就讲说，那预官考试的智商成绩有没有？有考古题呀、啊，对不对？用力背就能够背出这种成绩，有什么了不起啊？可是他靠这个糊弄很久哎，糊弄很久，我就跟你讲嘛，我的身边很多同学，人家自优生，人家跳级考试，台大医科一次就考上去，最有名的是谁？罗一军嘛，哎，罗一军从小跳级，也不知道在那跳什么，三级跳一跳，对不对？真的。而且人家台大医科读六年，对不对？好厉害。提早毕业，还是马拉威当了什么外交的那个替代役啊，对不对？人家不在乎这个智商，人家你有看过罗一军讲说，我就跳喂，恁家拢是白痴笨蛋吗？对啊，所以不用把这个放在嘴巴里面。所以他讲的话，我从那个时候开始，我就觉得柯文哲讲的话，大家听听就好。哦，就像他那时候选举前的时候讲的，他说赖清德啦，动算哦，战争风险会升高了，经济一定会变差了，两岸陷入紧张了，外资跑光光了，外资跑光光。可是黄仁勋这次来，你看到外资有跑光光吗？不但没有，而且几个大佬都来了。我就是跟你讲说哈，柯文哲讲我也听听的遵守哈，我讲真诶，即使你智商157，智商不代表一切。对，美国总统老布希智商98。小布希更上一层楼，91，对不对？人家还不是干总统，你157就是当不到总统了，你是给他搞，对不对？而且你看人家黄仁勋是怎么讲，他有在看台湾危险不危险，他说我总是投资台湾，这是对台湾的信心嘛。他不是信心哦，他讲这句话就是讲哦。你若把台湾的科技业拔掉掉，让科技业能够在台湾落地生根，继续蓬勃发展，嗯，那就是台湾的护身符啦，真的，对不对？这才是重点嘛，对不对？其实啊，我就讲说柯文哲跟黄国昌哦，两个人之间的矛盾会越来越多了，哦，对不对？现在你就可以发现，隐隐约约开始矛盾出现了。我讲说什么？两个人现在在主导立院党团的一个主导权，那主导权要怎么主导？就要从你的声量、你的发声、发言开始啊，对不对？好，你看现在哈，柯P不是叫时代的，就在讲这些事情嘛，哈，对不对？哎，我看黄国昌果然比柯文哲更高一筹。怎么说？你看，他就竟然问柯P哦，柯文哲讲的，他自己讲的，对，他说那个黄国昌就问他，国会是不是需要改革？柯文哲讲是，是啊，对，好。那现阶段需不需要跟国民党合作？法令才会过。柯文哲也说，嗯，是啦。对啊，是啊，对不对啊？所以你看，他一问完之后，他讲不下去了。柯文哲说他问完以后，我讲不下去了。对啊，讲不下去了嘛。他是说了攻击就产生黄国昌，所以他才跟他讲了一句话：“你辛苦了，最好阵亡了，对不对？”所以你看，这个就是很重要的一点，你知道吗？这个智商157的，竟然我不知道黄国昌智商多少了，可是自然能够被黄国昌玩弄于股掌之间，你知道吗？哎，公瑾讲他这个不是陷入一个逻辑的一个轮回里面吗？我先诱导你进来，国会要不要改革？要，这个大家都知道，国会改革是什么？58%的人是支持的嘛？对，啊，你这个一讲是的话，你就去了了嘛。接下来啊，是不是要跟国民党合作？啊，你总不能跟民进党合作国会改革啊？所以这是不是一个逻辑的迷失？所以你看157的逻辑竟然这么差，哈，这个我也不要怪他啊。公瑾讲，所以这个看出来，再一次强调157的这个智商应该是假的，哈。啊，接下来你看，徐府也讲了，对不对？哈，那个立法院场外像在革命嘛，对不对？革某个人特定人的命，就是在讲黄国昌嘛，有灵堂，有垃圾桶，有什么东西的哈？所以你看，哎，看起来好像是在帮黄国昌讲话，对不对？可是你再回顾一下。江河树，台中市党部主委讲的，不能只有蓝白合哦，好议题绿白也可以合作。这句话在呼应谁？柯文哲。柯文哲之前不是要跟绿合作吗？哦，议题不用跟着国民党走，绿的不用跟着国民党走，绿的只要提出好的议案，我们也可以合作。讲完之后，过几天他要讲赖清德当选总统之后，连来找他都没有找。我正经都讲过，这是在塞奶嘛，对不对？我八十年，你真的睁眼看不见吗？你民进党，你如果要正在立法院里面节节败退，你如果要挽回这种局势，看中我八十嘛，看我一眼嘛，对不对？我早就跟你讲说吼，你真正食饱太闲，食饱弯腰，早就讲过了，赖清德、柯建铭不会跟你民众党合作嘛，你常常一路走来。
常常玩那种游走于蓝绿之间得利的事情。民进党这个战狼个性跟你这些哈国民党不一样，国民党是利益导向，民进党是什么？他要斩草除根，所以他怎么可能会找你柯文哲？所以柯文哲到现在还没醒呢。他还在做那种蓝绿合作的一些从中间获利的那种。我不是讲过说他是全身什么铺满面粉的乌鸦吗？对不对？你乌的，你都硬要叫白的啊，对不对？那现在你看又要跑去看，所以你看这里面是不是已经有隐隐约约两股势力？包括黄珊珊跑去跟吴思瑶他们谈什么？跟民进党谈什么？打炸三宝，对对。这个是干什么？他们讲说这是破冰，这是合作，所以私底下现在已经两边的人，黄国昌急得要跟国民党绑吊吊，你柯文哲想要从这中间突破口，找去跟绿的合作，这个蓝绿的合作已经注定民众党短期间之内就会开始陷入一个冲突跟分裂之中啊。